各位朋友，大家好，我是陈医师。刚刚在诊间，一位72岁的陈伯伯握着我的手说：“医师，我现在每天早上都能抱孙子了。3个月前，我连弯腰绑鞋带都困难。”这个转变的秘密，竟然只是改变了他每天喝的那一杯饮料。但今天我必须先警告您一个残酷的事实：如果您正在喝市面上90%的巧克力粉，您的肌肉正在像泄气皮球一样，每天流失珍贵的力量。更可怕的是，您以为自己在养生，实际上却在加速老化。医学研究证实，选错可可粉会让您的肌肉流失速度增加70%。想象一下，本来您可以健步如飞到80岁，现在却可能65岁就开始需要扶手才能上楼梯。这不是危言耸听，这是我在诊间每天都看到的现实。但是，请您不要绝望。人体是世界上最神奇的修复机器，只要您选对了生可可，掌握正确的饮用方式，您的肌肉不仅能停止流失，还能重新找回20年前的弹性和力量。如果没听完今天的内容，您可能错过2个关键习惯，让肌肉流失变得更快。别忘了订阅我们的频道并开启小铃铛，这样就能收到我们最实用的健康建议。我想知道您是否正在认真收看这支影片。如果您觉得这个内容对您有帮助，请在留言区打数字1，如果没有，请打数字0。接下来我要跟您分享3个救命的黄金原则，加上一个经过临床验证的24小时肌肉复原程序，让我用最简单的方式解释给您听。生可可就像是未经雕琢的钻石，保留了所有珍贵的营养素。它含有的类黄酮比一般可可粉多40倍，能够增加血流量达30%。想象一下，我们的血管就像高速公路，而血液就像在路上行驶的车辆。随着年龄增长，我们的血管会变窄，就像高速公路发生塞车一样。而生可可中的类黄酮就像是帮血管扩建道路，让血液能够顺畅地运送氧气和营养到每一块肌肉。更重要的是，生可可提供的是前进的能量来源，不像咖啡因会让您先兴奋再疲倦。生可可能够稳定地提供4到6小时的持久能量。这一种能量不会让您心悸，也不会让您晚上失眠。科学研究显示，每天摄取适量的生可可可以提升肌肉的耐力和力量。这是因为改善的血液循环，让肌肉获得更多的氧气和营养素，同时也能更快速地清除代谢废物。在我30年的行医生涯中，我发现年长者最常犯3个错误，导致他们无法从可可中获得真正的益处。第一个错误，混淆可可粉和生可可。许多人以为超市买到的可可粉就是健康的选择，但实际上，经过荷兰式处理的可可粉，营养价值已经流失了80%以上。这就像是买了一台没有引擎的汽车，外表看起来一样，但功能完全不同。第2个错误，相信包装上的健康宣传、健康风味、低糖配方，这些字眼看起来很吸引人，但仔细看成分表，您会发现里面添加了人工甜味剂、奶精、香料等化学物质。这些添加物不但会抵消可可的好处，还可能对身体造成负担。第3个错误，饮用市售的热可可粉掉荷包。这类产品通常含有大量的糖分和人工香料，一杯下去，糖分摄取量就超过1天的建议量。长期饮用不但不能强化肌肉，还可能导致血糖波动和发炎反应。正确的做法是选择标示生可可或未烘焙可可的产品，或者选择天然无糖可可粉。记住，标签上的成分决定了70%的效果。现在让我教您如何像专业人士一样读懂可可粉的标签，这是决定您是否能获得真正益处的关键步骤。
首先，您要找的是荷兰式处理这几个字。如果看到这个标示，请立刻放回货架。荷兰式处理虽然能让可可粉颜色更深、口感更顺滑，但同时也会破坏60%到90%的类黄酮。这就像是把空壳粉末卖给您，外观漂亮，但营养价值几乎为零。接下来检查成分表。理想的可可粉应该只有一个成分，可可或生可可。如果您看到糖、奶精、香料、人工甜味剂等其他成分，那就不是我们要的产品。特别要注意的是一些隐藏的添加物，天然香料听起来无害，但实际上可能包含数十种化学物质，低至可可，通常表示经流过度处理，营养素已经流失。我建议您选择有机认证的产品。有机可可不但没有农药残留，通常也采用较温和的处理方式，能够保留更多的营养素。最后看看原产地，来自厄瓜多尔、秘鲁等南美洲国家的可可通常品质较好，因为那里的气候和土壤最适合可可生长。记住这个简单的检查清单，一个成分，无添加物，有机认证，优良产地，符合这4个条件的可可粉，就能为您的肌肉提供最好的营养支持。即使买到了最好的生可可粉，如果冲泡方法不对，效果也会大打折扣。让我分享一个很多人都会犯的错误。最常见的错误是直接把可可粉倒入热咖啡或热水中，这样做会让可可粉结块，不但口感不好，更重要的是会影响人体的吸收。就像是把珍珠直接丢进牛奶里，无法完全融合。正确的方法是这样的：先取1茶匙的生可可粉，用少量的温水，不超过60度，调成糊状。这个步骤很重要，温度太高会破坏营养素，温度太低则无法充分溶解。接下来加入1小撮肉桂粉，肉桂不但能增加风味，更重要的是它含有的化合物能够增强可可的抗氧化效果，就像是为您的肌肉提供双重保护。然后加入1茶匙的椰子油或 MCT 油，这些健康的脂肪能够帮助身体吸收可可中的脂溶性维生素，提高生物利用率达200%。同时，这些油脂还能延缓糖分的吸收，让能量释放更加稳定。最后，慢慢加入您喜欢的液体，可以是温开水、无糖杏仁奶，或者加到您的咖啡里。记住，要一边搅拌一边加入，确保完全混合。如果您觉得味道太苦，可以加入少量的甜菊糖或罗汉果糖来调味。这些天然甜味剂不会影响血糖，也不会抵消可可的健康效果。掌握了正确的冲泡方法，您就能获得最大的营养价值，让每一口都成为肌肉的养分。现在让我告诉您为什么我称生可可为液体力量。在我的诊所里，许多病人在开始饮用生可可后，都报告了令人惊喜的变化。通常在饮用后30分钟内，他们就能感受到明显的精神提振，但这种清醒感和咖啡因完全不同。咖啡因像是鞭子，强迫您的神经系统兴奋，但生可可像是温和的推手，自然地唤醒您身体的活力。这是因为生可可含有一种叫做可可碱的天然化合物，可可碱能够温和地刺激心血管系统，改善血液循环，同时不会造成心悸或焦虑。它还能促进血清素的分泌，让您感到愉悦和平静。生可可也是自然界中镁含量最丰富的食物之一。镁是肌肉放松和收缩的必需矿物，缺乏镁会导致肌肉痉挛、无力，甚至影响心脏功能。每天1茶匙的生可可就能提供您每日镁需求量的20%。建议的用量是从每天1茶匙开始，让身体适应后，再逐渐增加到1汤匙。有些人刚开始可能会觉得味道太苦，
这时可以加入少量的甜菊糖来调整口味，但请记住，真正高品质的生可可应该有淡淡的果香和坚果味，苦味并不会太重。生可可就是大自然赐给我们的类黄酮宝库，每一口都在为您的血管和肌肉提供珍贵的营养。现在我要跟您分享一个经过临床验证的24小时肌肉保养程序，时机很重要，选对时间喝生可可，效果会事半功倍。早上是黄金时段，经过一夜的休息，我们的肌肉正处于最佳的吸收状态，就像前造的海绵准备吸收水分一样。研究显示，早上7点到10点之间，肌肉对营养素的利用率比其他时间高出40%。我建议的标准程序是这样的：起床后先喝一杯温开水，然后享用您的早餐。等餐后1小时，当消化系统稳定下来后，就是喝生可可的最佳时机。这时候配合咖啡一起饮用，既能享受咖啡的香气，又能获得生可可的营养。保存方面，开封后的生可可粉必须放在冰箱里密封保存，高温和光照会破坏珍贵的抗氧化物质，就像维生素 C 会在阳光下分解一样。正确保存的生可可可以维持最佳品质达6个月。睡前3小时内不建议饮用，因为虽然生可可的咖啡因含量比咖啡低很多，但仍可能影响某些人的睡眠品质。记住，肌肉有它自己的24小时循环，白天是建构期，需要蛋白质和营养素来修复和增强；晚上是恢复期，需要充足的休息，让肌肉重新组织。生可可就像是肌肉的建筑材料，在对的时间使用，就能发挥最大的效果。让我跟您分享一个真实的病患故事，她的经历可能会让您感到惊喜。陈瑞霞女士，62岁，住在高雄。3个月前，她来到我的诊所时，主诉是经常感到疲倦，爬2层楼梯就气喘吁吁，连提菜篮都觉得吃力。她告诉我，医师，我以前可以在菜园里工作一整个上午，现在连弯腰浇花都觉得累。经过检查，我发现她的肌肉量确实比同龄女性低了25%，血液检验也显示她有轻微的营养不良和慢性发炎指标偏高。她平常有喝可可粉的习惯，以为这样对身体好，但她用的是市售的调味可可粉，里面充满了糖分和人工添加物。我建议她停止饮用调味可可粉，改成每天早上喝1杯，按照我教的方法调制的生可可，同时搭配适量的蛋白质摄取和简单的居家运动。4个星期后，陈女士回诊时，整个人都不一样了。她兴奋地告诉我，医师，我现在爬3层楼都不会喘了。而且最神奇的是，以前下午3点就开始打瞌睡，现在可以保持清醒到晚上8点。更令人惊喜的是，他恢复了在菜园工作的习惯。现在我可以连续工作2个小时，不感到疲倦，手脚也不会酸痛了。邻居都问我是不是吃了什么灵丹妙药。陈女士的改变证明了一件事，有时候最小的改变却能带来最大的效果。她只是把错误的可可粉换成了正确的生可可，配合正确的饮用方式，就重新找回了生活的活力。让我快速回答3个最常被问到的问题，帮助您避免常见的误解。第一个误解，可可粉就是生可可，都一样吧？完全不同。一般可可粉经过高温烘焙和简化处理，就像是把新鲜蔬菜煮成罐头食品，营养价值相差10倍以上。生可可保持原始状态，就像新鲜蔬菜和罐头蔬菜的差别。第二个误解，用什么甜味剂无所谓，反正都是调味，这就大错特错了。人工甜味既会干扰肠道菌群，影响营养素吸收，白糖会造成血糖剧烈波动，引发发炎反应。只有天然甜味，既如甜菊糖或罗汉果糖，
才不会抵消生可可的健康效果。第三个误解，既然生可可这么好，吃越多越好。任何好东西都要适量，过量的生，可能导致肠胃不适或影响铁质吸收。建议每天1茶匙到1汤匙就足够了。每次冲泡前，请用这个清单自我检查，确保您获得最大的健康效益。让我为今天的内容做个总结。我们学习了3个黄金原则：选对标签，用对方法，选对时机，加上一个24小时的保养程序。如果您能够坚持实行这些方法，30天内您就会发现肌肉活力重新喷发，不再像泄了气的皮球，您会重新找回年轻时的体力和精神状态。记住，选对生可可不只是为了口感，更是为了您的健康和活力。每一杯正确调制的生可可，都是在为您的肌肉注入生命力。现在我希望您能够采取行动。如果您觉得今天的内容对您有帮助，请分享给需要的家人朋友，让他们的咖啡也能变成力量的来源。健康不是一个人的事，是整个家庭的事。当您变得更健康、更有活力时，您也能更好地照顾您爱的人。请记住订阅我们的频道，开启小铃铛，这样您就不会错过任何有用的健康资讯。我是陈医师，我们下次见面时，希望听到您分享遍健康的好消息。